2个月，来看一下我们补丁包有多么的硬啊！这个是当时修复的话，是它的混凝土路面伸缩缝破损了。因为这个地方啊，每天数以万计的大车通过，双向车流过的情况下，会形成一个非常大的共振，并且你看一下我们补丁包到现在始终都没有裂痕啊。眼睛比较尖的看到这个地方有个裂痕，这个地方呢它并不是裂痕啊，这个是我们当时补丁包在这放的时候2个补丁包的结合处。像这个裂痕，它会随着时间、随着车辆的碾压，会慢慢的消失。看，而且这个整体的边看已经非常平了啊，跟原路面是一个完全齐平的状态。就这样会牢牢的锁在坑里，后续的我们就继续交给时间和车流吧。